能吃80斤饲料，足以消耗大量的酒糟。可是寻常的牛吃的都是固体饲料，而他家酒厂因为工艺不同，产出的都是液体酒糟，不适合普通肉牛的口味。于是黄炳全从国外引进了一种印度水牛，这种水牛食性广泛，产出的肉很受市场欢迎。黄炳全把饲料和液体的酒槽混合在一起，1个月可以消化掉10吨酒槽，省去了70%的成本。正当养牛场办得火热之时，一场突如其来的寒潮打了他一个措手不及。广西大哥养殖4000头水牛，一夜之间突然患病，大哥却受到启发降低成本。印度水牛生活的地方气候和广西差不多，所以也能适应这里。可那年冬天突然一场降温，水牛们受不住寒冷，接二连三的病倒了。黄炳全不得不在棚舍中生火取暖，帮助水牛过冬。然而新的问题又出现了，由于长期单一的饮食结构，这些水牛的消化系统都出现了大大小小的问题，牛群开始拒绝进食，很快就消瘦起来。